熬夜会不会爆肝，引发医师两派大争论。三天三夜不睡觉，其实你的肝指数也不会上升多少啊。过度工作一直让他加班的时候，他其实多多少少都是会受到影响的。变成你没有时间修复他嘛，那就是相对的爆肝。对，开刀为什么没办法睡觉？非常非常累。对对。但是你有同时去验你的肝指数升高吗？今晚10点，东森综合台32频道，医师好啦。